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，我们来看这个凡事啊，天文冲克财宫的初期财运事业都是容易不稳定啊，波折阻碍比较多，起伏大。那么红色的这个呢是财线啊，财线。那么财线断断续续呢，也是起伏的标志啊。按照纹路来看的话，30岁之前发展是不够理想的啊，事业运是需要过了30岁之后才能够真正的得运啊。这个天文呢有这种折断处啊，说明泛滥桃花，泛情伤。我们再来看一个啊，这个呢也是属于这个什么天文，也是冲克了财宫啊。红圈这个位置呢是这个财库啊，财库的符号，这个是机遇文啊，有发财的机遇，但是呢这个时间段是在30到35岁左右啊，说明呢初期财运不稳定，在35岁左右呢有一次发展，这个不错的发展机遇啊，需要自己把握。黄色的这个呢是小的元宝文啊，这个在40-50岁的时候可以存下一笔钱财啊，为晚年做好准备。这都是这个天文冲克财宫啊，有一点这个也是天文冲克财宫啊，这个初期的财运不稳定，食指呢缝隙比较大啊，所以说财来财去留不住，早不逾前啊。这个年这个手相当中呢，30岁之前的运势都不佳啊，财运不稳，所以好运呢要靠后。我们看这个手指顶部的这个手啊，手指指尖呢跟骨锥似的啊，骨锥手容易劳碌啊。财富禄三宫呢又比较平啊，所以说自身呢这个不太饱满的这个掌丘的话，是自身的这个运势根基比较薄弱啊，主辛劳求财啊。天文尾部呢又交合人文，你看见没有，往下垂，都不善于处理感情问题啊，理智跟感情啊往往是分不清楚啊，会因为感情问题啊影响到事业发展啊。这个红色的这个纹路呢是官财纹啊，这也是障碍犯情伤的标志。土色的啊，这个纹路啊，这个是机遇纹，也叫太阳线啊，这是在30岁左右啊容易得到发展的机会。我们看这个啊，红色的是金房子纹，也叫机遇，跟机遇纹一起结合在一起啊，在30到35岁之间运势不错啊，往往是有一些固定资产方面的运势非常不错的啊，车房皆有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当中的一些内容呢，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。这里还是天阳玄机，如果是有困惑的，可以关注或者私信我们，下期再见。